今天这大骨头肉多。哎呀，小雅，早就想吃我做的酱大骨的，今天放学回来了，必须安排到位。起。哦，躲起来，给他警报一回。哦，躲着人家阿雅的阿胖。这留给小雅吃。雅娃还可以沾点光。来，都没人左右。盐水一泡，芥末全部出来了，赶紧倒。行吧，这样不长不短，抱着坑刚好。蚯蚓三样薄，一样少不了。夏天哈。你要下岗了，我来上岗。夏天因为你天太热了，把馍撇了，哎呀，馍短。锅碗洗抹这个大锅子哈，捞出来清洗一下。好，关。关水啊！我裤上都吃，鞋都给你吃湿了。我还逮着棚里的啊，你也干净。你还嘴犟、啊？我不犟，后来多吃两块就行了。大锅子，冷水下锅，数盐、数皮、数根、数叉、数中进去。尖嘴巧，巧两下，黄豆酱进去。少来点毛油，得生抽。好。提前熬好这个汤子下锅，来点高度白酒，去腥正香。好，这里冰冻的哈，小伙给他熬着，你看着，我去接个呀。好，行，开点慢点哈。嗯。拌饭没？拌好了，就等你来家了。哎呀，别动，你猜你拌什么好吃给你吃吧。肯定是我喜欢吃的呗。行，一二三，好。哦，怎么样？香不香？酱大骨，酱大骨，不是早就想吃的哈。那你爸对你好吧？早上爬起来都行买，我恐怕你吃不着，买大的。你家里都可凉快哈。嗯。这小孩天天捞不到吃好的。好，盖上锅盖。我走哪边走？走上。慢点，慢点。哎呀，来吃哦！来了。多啃两块哦，好吃哦。尝尝我今天给你做的味道，给你。我不是只吃了一块。走着。哈哈。今天有点热了。嗯。就等人夸了一句，哎呀，你就白夸。我还没顾呢。我不管你了，杨哎呀，看我尝尝啊。嗯，就是这个味，香喷喷的。杨白，你今天这个火啊烧的可到位了。看俺爸这样有点心疼呢。嗯，心疼什么？要盐快来好的话，那你还用得了啃骨头啊？这能吃哈？我得跟咱家汤料喝了就中了。越有肉哈、啊。有肉。有肉。没有。哈哈哈哈就蘸了点汤。我这肉炖的透滑透滑，一盒子就掉了。还是老爸最疼我的。一点不假。我以后也想学厨师。你这是要爹说还很帅了，我跟你说。以后做厨师，专门做饭给俺爸吃。这个、哎，不能忘你妈啊、哦！你肯定忘不了俺妈。这个礼拜在学校怎么样？除了有点想你，做的饭吃俩还行。学习一定要搞上去啊！我当年我也念到初二的时候，爬墙都跑了。你是不想给小孩灌上这些？你要给我好好努力啊。